今天就听着走吧，我是何人，努力未来 A Beautiful Star， 那是我看完恋卷后脑袋一直在重复的旋律。老实说，我在看恋卷动画之前听到这首 King Black 完全不会觉得它好听，但我看完截止目前两集恋卷动画之后，雪米律师我的超人这首歌曲不仅超恋剧，连 OP 动画都致敬了超过20部经典电影，而这首 King Back 只是恋卷动画中的其中一首歌。动画每集的片尾曲都会由日本超有名的歌手来演唱，12集一共12首啊！我只能说这部不止MAPPA动画组开秀，连音乐都下了重本啊！